艺能班老师的带动下，社区居民不分老少动动筋骨，在大厦中庭，空间或许有限，但众人的心也更凝聚。感恩大家。天气状况一直不稳定，吉祥月活动才进行一半，大雨哗啦哗啦。但是撑着伞，社区居民待到最后一刻。但是会众让我们很感恩，都没有离开。虽然下雨，大家都很开心。雨中办活动有那么一点不方便，慈济志工的用心，居民感受到，用行动支持。一样要向社区居民宣导吉祥月，位在小港的志工邀请大家到小港建祠堂。不止社区长者上台跳舞，还有亲子班成员的演绎，一连串当地民众共同参与的演出，让吉祥月活动热闹也特别。节目的安排非常好，因为先让小朋友上台表演之后再讲环保，所以我就有感触，觉得说，对，要给下一代什么样的环境？透过活动，不止唱唱跳跳，期待给参与的人正确的观念，可以改变自己，也影响周围的家人亲友。带新闻真善美志工高雄综合报道。